招言。那边是埋名的密室，埋名的秘密应该都在里面。想了解骆埋名究竟在想什么，却不敢进去。贤卿，埋名昨日与硕玄他们离开前，对你说的那些话是什么意思？方才你将自己的修为给了昭妍，你还是如20年前一般，是个无聊的白痴妖怪。不过是件小事。20年前，我偶遇一名男子，他被一只虎妖追杀，误入了我的山林。我打发了入侵的虎妖后，本想抛下那男子，让他自生自灭，他却忽然恳求我将内丹借给他，让他去救他的女儿。原来他的女儿命定早逝，他想尝试用妖力来延长女儿的寿命，这才以凡人之躯深入妖魔之地。我觉得有趣，便答应将我半生修为炼成丹药给他，但3个月后，他必须拿自己的命来偿。但是他失约了。我活了这许多年，早已鲜少在乎什么，只觉得人类果然如此啊。倒是那个虎妖睚眦必报，趁我修为大减偷袭我，害我欠下了韩江兄一条命。然后许多年后，有一日得知小秀儿来了西域，我闲来无事也过来游玩，不想竟遇到了那个得了我修为的女儿。是这样啊。昨天我梦见了小时候的事。爹有一次出门好久，一回来便急着找埋名。我觉得他偏心，跟过去想偷偷吓他一下。就在那天，我知道了骆家血赴热海之事，埋名魂魄因此被永囚于此，而我被埋名借命，注定早逝。后来爹为了救我试尽各种丹药术法，早早便过世了。那时我很害怕，我真的很喜欢埋名，可是我却已经开始恨他了。于是我求埋名帮我遗忘了借命之事，让我把双子早逝只当作血赴热海所遭天谴。直到昨夜梦中放在一起。原来如此。孤独了许久，忽然遇见一个人，宁可舍弃自己，也不愿舍弃你。因此当时你才会为保昭妍而强行终止术法吗？骆埋名。埋名同我说过很多次，他要解开与热海的血符，毁灭骆家，而我总是说牺牲我们，为周遭百姓留住水源也无不可。说我不怕死，只想留下活过的痕迹。不是的，
其实我是太害怕了，又觉得不可能找到解咒之法，于是骗自己说我不在乎，抛下埋名独自面对我们共同的命运。埋名杀了许多人，他罪该万死。可是这世上，只有我一人是没有资格谴责他的。那便用你的余生去为他赎罪吧。贤清，你的修为大概是没办法还你了，抱歉。那你便用一生陪我吧。数百年修为换你数年光阴，我可是亏了呢。不如便连你的下辈子、下下辈子也一并陪给我吧。对不起，我现在没法想这些。好，你慢慢想。反正我最不缺的便是时间。我会好好想的。这些都是我画的画。埋名无法离开热海所在，我便告诉他，我会把我看见的风景画给他。这是我去落日部时画的大漠落日。这张是我第一次到中原时画的中原城镇。连这张都还在，这是我画的第一张图，好像是去金翠洲抓鱼时画的。这些墨团应该是树丛吧。好烂，这是虹兮复兮，无心念之。这并非昭妍的字迹。骆埋名，你果然。我的画，他全都好好的珍藏着。埋名回来之时，我便隐约地意识到，他急于解除邪缚，或许更多的是为了我。埋名可以不断借命重生，昭妍却只有一条命。贤清，我要努力活下去，带着埋名的份儿，一起活下去。好。原来是这样。这2天让大家担心了，尤其是月兄。月姑娘还下落不明，你却受我拖累，不能前去寻找。昨日我也未能向埋名询问线索，真是抱歉。我现在毫无线索，本来就只能等着他们来找我，在哪儿等都是一样。葛清飞和骆埋名说过，我很快就能再见到齐，我等着。藏风与埋名一向形影不离，昨夜却没与埋名一起回来。他已经离开这里了吗？
我们先送这姑娘去银辉堡吧。小宁，小宁，我们先去银辉堡的商行好吗？我想先请商行的人照顾你，我还有些事要做。办完之后，我会用我剩下的时间补偿你。走吧。没想到陆满敏竟然狠下心，一下子牺牲那么多路的信童中。要解除全员的血妇，需要大量的亲族之血，所以陆满敏才挑选在大祭之日动手。陆满敏把年来的痛苦，我们恐怕难以体会。但无论怎么样，他也没有全力夺取这么多人的性命。满敏犯下的罪，我会承担责任。好，那陆家事件应该要告一段落了。然后陆莹刚才好像不讲话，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。啊，洛昭言！诶，姐姐，你长得好像洛家那个……我不会伤害他的。陆昭言，你来做什么？我想拜托你们照顾小宁。不用你假好心，小宁是骆管事的女儿，骆管事平时很照顾我们，我们当然会照顾好小宁。对了，你既然来了，就跟你说一声，我们不会在你家的生意再干下去了，我们怕被人戳脊梁骨。你们还要养家糊口，还请在场众位父老做个见证。从今日起，我与埋名二人名下所有产业，都归各处的掌柜伙计所有。我们在钱庄等处存放的财产，也都请你们帮忙变卖，补偿给死者家属。埋名与我犯下大错，我愧对各位，只能如此，聊作补偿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那可是一大笔钱呐，几辈子都花不完。再多钱，能让死人活过来啊？哎，说的也是啊。滚！小宁，你好了？滚！走吧。小宁，你保重。我恨你一辈子。大叔，你没事吧？大叔，大叔，好浓的酒臭。这人好像以前见过。这是年大叔。是了，就是我们遇见赵岩那天，带人找赵岩茬的那人。年大叔这是怎么了？他孙子不是身体不好吗？他信了那个邪教，用邪教给的神物把孙子给治好了。谁知道前几天夜里，他孙子忽然就变成石像了。这老头自打那起就这副模样了。啊！你打听这些干嘛？这位兄弟，除了这位年大叔的孙子，还有没有其他信奉邪教的人变成了石头？你怎么知道的？难道这事儿也跟你们有关系？没有没有。之前我们在中原追剿邪教之时，也遇到过几起类似的事件。
都与邪教的起魂珠有关。如今邪教总坛虽然已被捣毁，但难免还有些漏网之鱼，还请你们转告大家小心戒备。这不用你提醒。可恶的邪教残党！原本洛家在银辉堡一带势大，多少可以威慑到邪教，可如今我们眼下也只是在等横道众找上门来，不如先去景安找郑武蒙，派人帮忙保护银辉堡百姓吧。能请他们帮忙一同找横道众的窝点是最好。好，是要回去正武门吧？看以后我们在这边怕是遭很多白眼了。大家对不起，周一你千万别自责，都怪那个洛买米，他才罪该万死，都是他。对不起，赵毅，我又说错话了。小斯邦尼啊，好，那我们到落正午吧。好，那我们这一集呢到这。